今天是11月6号 ,A 股已经收盘了。A 股三大指数全线上涨，尤其是创业板暴涨了三个多点。那今天全线放量进攻。接下来怎么走？刚才有人问我说，欧阳先生，这个位置反弹会到哪里去？要不要加仓？感觉一下子就回到牛市，那真的是牛市回来了吗？其实今天的盘面主要原因还是因为证券的放量大涨。那么放量大涨背后有何猫腻？还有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大家今年很多是亏了钱的，亏了几十个点的，那么哪些板块要咬住？我们就核心品种再做一个技术的解读。如果说在今年这种行情下你确实亏钱没赚钱的，那么就一定要把握住今年这最后的机会，回本吃肉的机会，把握住了你还有机会过个肥年，但是你把握不住的话，那不好意思，你亏了就是亏了。谢谢大家啊，视频当中讲的这些技术就是一个免费的分享，勿作为依据，觉得我讲的有理的点赞加关注，实在无聊的去我的橱窗看一下，里面有些商品好用又实惠，抖音西瓜都可以看。对于上证今天涨幅以及创业板的涨幅啊，大家是不是有发现一个特点？哎，在利好加持下的这个上证指数反而没有创业板那么强，对吧？按理说今天的 A 股进攻的主要方向应该在哪里啊？应该是在上证这一块，对不对？上证主要集中在证券这一块，证券终于暴涨了，证券大涨了，按理说这个是吧，上证应该要冲啊，涨个不说涨个100点吧，涨个50个点60个点应该可以吧，但是你看没有，它是涨了27个点，而反而是什么，反而是创业板涨那么多，那么这里有何猫腻呢？就说证券为什么上涨 A 股还涨不起来？其实我在刚才视频上跟他讲过，今天主要原因是什么呢？还是有一些资金在恶意的做空，他做空的对象就是这种啊，超级大盘中国石油。你看中国石油今天跌，对整个盘面影响是非常大的，对吧？尤其是对指数影响是比较大的。但是无奈今天的证券很强，证券没有跟随跳水。证券今天挺起了脊梁，那么这里就一定要给他点赞，给他一个什么，给他一个重要的一个跟踪了。朋友们啊，这里的证券不简单啊，我在前期跟大家讲过，讲证券在这个位置我们要潜伏要低吸，因为我强调了很多次啊，强调很多次一定要咬住这个证券。但是你看今天证券没有跳水，那为什么在这种情况下我们的高层要提证券重组了？其实啊，这背后存在着很多的问题，说白了就是我们的这个股市啊不得不这样做，对吧？其实前面我们 A 股为什么一蹶不振，为什么老是被人家给带着节奏，被人家给牵着鼻子走，主要因为是什么，是国外的这些做空的一些机构或者一些集团，对吧？他们恶意的做空，我们被他牵着走，我们没有什么，我们没有对手啊。说白了就是我们国内的这些大机构大基金大券商啊，相比起国外那些大家伙来说，我们还是差点火候，顶多人家是大哥，我们是小弟弟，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急需打造出一些超级龙头，跟他们来抗衡，跟他们来什么，跟他们来做一个对手。所以这个证券这里的上涨我觉得是不简单的。好，那由于证券的上涨不简单，证券还有机会进攻，那 A 股会差吗？现在大家明白没有？接下来该怎么办？其实你问我接下来会不会涨，接下来要不要加仓，这都是废话。其实这里是今年最好的或者说是最后的一次给你大幅度回本吃肉的机会，那你就一定要把握住这个机会，咬住这个机会，你才能够吃肉喝汤，才能够把今年亏的全部捞回来。有不少朋友在问啊，欧阳先生，你天天解读这个板块，天天解读那个板块，那我就想问一下大家，想替大家问一下你，你今年赚钱了吗？其实大家应该知道，听到我前面视频的啊，跟大家讲过，今年虽然说不多啊，超过了20个点，所以说今天再跟大家说一个事啊，我讲了很多板块，讲了很多技术，那很多人会说，哎呀，欧阳先生，你讲那么特色，讲那么有理，那你早就是什么？是吧？首富了，对不对？其实大家一定不要忘记中国股市的一个特点，不是说中国股市，全世界股市的一个特点，大家知道什么意思吗？其实股市里面做的就是一个概率，我讲的这些技术只不过说是高概率，哎，
十次啊，十次有那么六次是对的，有那么七次是对的，那么整体上我是不是赚钱呢？对不对？那今年 A 股如此弱势的情况下，我是不是还有利润呢？并不是说百分之百对的，如果我讲的这些百分之百对的，那我告诉你，世界首富早就什么，早就是我们中国人了，对不对？其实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个细节啊，记住这个细节。回到市场本身啊，我一直强调大家要怎么样，咬住主线才能够吃肉喝汤。主线啊，跟大家说了很清楚，说了很明白，今年的主线主要集中在科技与汽车啊，科技汽车，这个我说了很多次，说了很多回啊，对不对？那么今天啊，不讲这个了，因为这个的话大家都明白，已经是明牌的。因为有些人呢，有些一些散户朋友跟我说，哎呀先生，你讲的这些我都不感兴趣，我就怕，对吧？比如说科技汽车这些大家都知道，近期市场的核心，市场的焦点啊，这些涨得很高了，我就是怕，我就是不敢，对吧？我就是不敢去。那么朋友们啊，接下来也注意一些细节，一些分支的总可以吧？啊，华为近期很强，你不敢去，那么一些分支的总可以吧？就比如说啊，华为前期的一些分支机构啊，分支的一个板块，卫星导航，这个你看，这个应该是熟悉吧？这个我是不是讲得很清楚，是不是讲得很明白？我讲什么？我讲这个卫星导航在这个位置，现在对现在没有20天均价线附近，我们就可以上车了，可以潜伏了，可以低吸了，这个位置就是机会。那么我们在这个位置进场的话，你就什么有机会获利了，有机会赚钱了，对不对？而且卫星导航这个方向很多要调整到低位了，前期一些人气票调整到这个市场的一个什么一个底部了，我们就可以什么做个潜伏，做个低吸啊，没问题啊，对吧？而如果说啊，还有与之相关的一些板块，比如说啊，前期跟大家讲过的5G 啊、6G 啊，对不对？都是值得留的。这里光刻胶、光刻机，你看是不是啊？它也是有机会的，也是存在这种什么给你上车机会。所以说不要怕、不慌啊，调整就是好事，调整是机会，你把握好这个细节啊。科技仍然是主角啊，这个说了很多回。那汽车也是一样的，汽车也说了很多回，新能源车一定要咬住、咬住、咬住。但实在有些人会说，哎呀，新能源车我也怕，很多票涨多了我也不敢去。那么是不是这些相关板块，无人驾驶、汽车零部件是不是也可以呀？这些也是不是可以去重视啊，可以去了解呢？如果你仔细看的话，这个新能源车里面的无人驾包括这个无人驾驶，他们近期走势是不是差不多的，就是差不多的行情啊。那么你去做一个低吸可不可以啊？你看没有，比如说啊，这个市场它在上涨，对不对？它在上涨。那我们看一下无人驾驶，有一些个股的话，它其实是很多低位刚起来的。你去看一下今天涨停的这些票，对不对？今天涨停这些票有些票其实它是什么调整很充分的，低位刚起来的。如果你咬住的话，你赚不到钱，我就不信啊。你还记得我前期跟大家讲，我讲什么？我说你实在不知道怎么做的，你就找前期的龙头票，对吧？前期的龙头票，找前期的人气票，做个潜伏，做个低吸就好了嘛。大家发现没有？今天涨幅居前的这些票，今天涨停票啊，新龙头是谁啊？天龙。那么老龙头是谁啊？老人气票是谁啊？大家是不是发现，你看这些涨停的票一目了然吧，你找了个机会潜伏进去，你不就赚钱了吗？是不是？大家是不是发现了很多啊？不要我讲啊，不要我讲，我讲多了这个是吧，很多人就觉得这个是废话，但是啊道理是一样的。就比如说啊，这个汽车零部件也是一样的原理，一样的思路啊。汽车包括这个科技讲了很多回啊，这里我们稍微的带过，重点给大家讲接下来有可能成为市场焦点的板块。记住啊，今天市场其实有一个很明显特点，就是创业板很强。创业板主要是什么？是宁德时代搭起来的。那么主要现在是什么？锂电池。所以啊，这个锂电池接下来就一定要注意的。锂电池这个方向你看啊，它整体的走势是一路下跌的，就是我们说下楼梯式的走势。可是你发现没有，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对吧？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就是我们前期的低点附近。那在这个位置它本身就是存在超跌反弹的。那你想想啊，这里跟这里的压力，对吧，相差很大哦。涨了这么多 ,1200, 这里什么 ,1700, 相差多少 ?500 多点吧，相差500多点吧。500多点什么，也就是说在这里上去起码还有 40% 的空间查到压力位。那你怕个啥？其实这个时候就是给你大家潜伏上车的时候。而且我们的锂电池板块很多个股的话，近期是属于底部放量的。还有锂电池大家都知道业绩好啊，
去年这几年赚了盆满钵满，对不对？很多的市盈率啊都是很低的，这个时候就值得大家留意了，值得大家注意，值得大家重视啊。我们看一下个股，你就明白了。今天涨停的票虽然说不多啊，锂电池涨停票不多，可是你发现没有，涨了五六个点的一大片，对不对？五个点以上的一大片。如果你仔细看，有一些人气票、一些龙头票，是不是都是不错的，表现不错的，很多都是给了机会的。除了刚才讲的这个什么核心龙头人宁德时代之外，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锂电池票也表现不错。所以你去潜伏，你去低吸，有没有问题啊？没问题啊，还记得吧？我在前两天，包括上周跟大家讲过，是吧？锂电池板块，大家看它指数啊，你就明白了啊，对不对？这里出现上涨后，出现上涨后。你看，我告诉大家，回踩就是机会，它有机会去突什么？突这个60天线，你看现在就突了嘛。所以你在这个位置回踩的过程中去做低吸，这个过程中去做潜伏，那你问题大不大？不大，那这个机会就来了，赚钱的机会就来了。你把握好这个细节，把握好这个节奏，你赚不到钱吗？对不对？节奏还是很重要的啊。与之相关的一些其他的品种，比如说这个充电桩啊等等啊，这些也是值得注意的。当然啊。我想提醒大家是什么呢？目前锂电池板块就是一个超跌反弹的位置，追高还是要保持一定的理性，保持一定的谨慎的。好，除了这个之外，那还有一个超跌的方向就是啊，就是谁？就是这个汽车了，就这个医药了啊，医药了，医药啊，前期主要是在减肥药，那么近期啊，这个创新药表现是比较不错的。那么大家看。创新药的话，这个位置啊，大家一定要注意啊。整个盘面，创新药很多个股的话啊，轮动比较大。你好，你发现这个指数没有？我在上周我跟大家讲过啊，我说前高附近啊要减仓，前高附近要小心。你要等它回踩就是机会。结果你看，它根本就不回踩，今天直接就冲了一个新的反弹高位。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啊，大盘。利好加持下，它回不下来的话，那下一个目标就是这里的1180啊，1180。那你想想，1180一旦突破，它的空间是不是打开了？所以啊，有一些核心票、一些人气票啊，近期底部放巨量的，我觉得大家一定要注意，一定要重视。当然，与之相关的一些板块，比如说中药啊，这些也是可以留意的，对不对？虽然说中药走势没有创新药那么强，但是整体来说，中药的这个走势也不说特别的差啊，前期调整幅度比较大。跌幅比较大，对不对？那么跌的比较大，那么在这个位置我们可以做一个什么低 K 潜伏，后面拉起来，我们就可以获利了，我们就可以逢高减仓，逢高出货了。这个也是值得大家留意和跟踪的。那重点在哪里呢？中医药板块啊，大家记住啊，你去找前期的一些人气票，或者说前期大涨过的一些票啊，你去看这些涨幅剧情的票，其实很多都是有特点的，对不对？不用我说吧，夷陵、龙津、泰隆，还有这什么？这个特一精华是不是？你去看一下这些票的走势，你就会发现，哎，很多票是调整位置比较低的哦。再加上它人气比较旺，股性比较活跃，那么调整到低位了，不就是给你机会吗？给你机会上车吗？给你机会什么赚钱吗？所以这些你把握好了，是不是？是吧？也有很大的可能回本呢。综合市场的节奏来看，今年 A 股的这个节奏还是很明显的啊。主要集中在科技、汽车这一块，那么低位的新能源以及这个医药也是我们可以潜伏和重点留意的。那除了这些之外啊，这几天出现异动的传媒板块，大家短期啊，短期也可以留意一下。为什么呢？虽然说啊，它今天啊，你看放量突破了60天线，上周我跟大家讲过啊，当时有人问我说，哎呀，现在这个啊。传媒板块放量的大涨了，它会不会出现暴涨？能不能追？我其实跟他说了很多回，说了很多次，当天可能会是出现一个什么冲高回落，或者说一日游，后面可能会背岸啊。其实说白了，就是在这个背岸的过程中，这个低点就是大家可以低吸的一个位置。说很多回啊，我记得在周末的时候，有朋友跟我说，哎呀，现在我在这个位置啊，周四我追了一个什么传媒票，结果周五开盘直接就按了，当天跌了7、8个点。你看我割掉了，那如果你割掉以后，你想想今天啊，这里一个大涨，你是不是就亏死了？是不是亏死了？所以啊，传媒板块在这个位置，它迎来一个超跌反弹，而且今天是什么放量突破60天线，那么这个大反弹周期开始了。
接下来我们也可以借这个机会去搏一波反弹。朋友们，如果你去找一些前期的人气票、前期的龙头票，近期刚刚启动的、刚刚放量的、涨幅还不大的啊，去做一个周期性的一个反弹是可以的啊，这个没毛病，不纠结啊。我们看个股你就知道了，今天个股有多支票是涨停的，多支票大涨的。但如果你仔细看这些个股的话，其实很多票都是属于什么前期调整比较充分的，近期刚刚启动的，那么这就是机会，就是大家一个可以上车博弈的机会。涨上去的，涨了很多的，你可以不追，可以不去顶，但是低位的近期出现放量的，我觉得大家还是要重视，还是可以留一下。或者说你直接去潜伏那些没涨的，轮动补涨的也是可以啊，这是大家特别要注意，特别要留意的一个点。好，那我们来看，除了这些之外啊，整个盘面里面大家要重点留意的一个方向就是大金融了啊。前期我跟大家讲， A 股想要来一波大行情的话， A 股想要来一波大行情就是什么，必然少不了大金融。大金融我跟大家讲过几个方向，一个是银行，一个是保险，一个是证券。大家发现没有，银行的走势是不是偏弱的，保险的走势是不是偏弱的，对吧？保险走势是偏弱的。另外一个，今天之所以强势的证券是因为利好重组，但是还有包括互联网金融啊，这些方向大家也是可以留意的，对不对？互联网金融你看今天涨幅是不是达到 2.72 了，它也是表现的比较强势，是不是被我说对了，是不是被我说中了？我在周末啊重点讲过这个大金融方向，对吧？要留意一下证券还有这个互联网金融现在是不是兑现这个走势。对于证券整体的走势啊，大家要注意的是明天很关键，明天不要被河岸，明天要有票晋级，明天要有票涨停，那么我觉得他这一轮的这个赚钱效应就回来了。还有今天全线大涨后放量后啊，大家去找一些调整比较充分的板块和个股做一个博弈就好了，没必要去盲目的去追高啊。这里再次的提醒大家啊，因为市场你会发现今天涨幅在10个点以上的达到了80家上下啊，但真正有持续性的、真正连续大涨的、连续涨停的很少，就像这种票，对吧？这种票你看这个区间波动是比较大的啊，区间波动是比较大的。如果你去追高的话，那追错节奏，这里追高追高追高，那里就亏钱了，但是你做对了节奏，在这里抄底，在这里抄底，那是不是赚钱了，对不对？这思路就比较正确了。所以啊，同样一支票啊，哪怕它是牛票，哪怕它是妖票，如果你节奏不对，很有可能也是亏钱的。这是大家要注意的，不要看到这个大盘一涨啦，指数一涨啦，哎呀，我就是无脑的去追，我就无脑去顶，哎，这个不靠谱啊，节奏不对，努力白费。当然啊，也不要悲观，也不要太过的纠结。如果你实在不知道怎么做的啊，不知道怎么做的，好，咬住这个核心品种汽车科技，找一些低位的潜伏，不要动，不要动，不要动，等它涨上去，涨到这个高位压力位，我就撤退，我就跑路。或者说你盯着这个五天均价线，你的票能够守得住五天均价线，我们继续看多，继续躺，不纠结。好，哪一天它守不住了，那我们就撤退，我们就落袋，这个节奏这个思路也是可以的。这种适合的什么，适合那种懒人，技术面不太好的。好，这一期视频我们到这里就结束了。